打造一个属于自己的庭院，这个想法已经很久了。如果把理想中庭院的样子加上一个形容词汇，那一定是宋风。超脱凡俗，飘逸悠远，极简至纯。有了理想的目标，下一步就是实施。今天我们先从清理院子下手。前后院种着50多棵果树，保留几棵，剩下的要全部砍掉。砍树这个活我还是头一次做，虽然累点儿，但看这结果也就不觉得累了。Hello， 大家好，今天我来拆窗户了。这套房子是10年前建的，由于窗台有点高，影响采光，所以决定把它打掉，重新做。好多朋友得知我自己动手，都很意外，担心我做不来。在这里感谢大家的关心。其实只要自己做好准备，遇到问题多请教，也没有想的那么难。自己动手除了时间会长一点以外，我认为装完以后使用感受一定是更好的，因为自己更知道自己想要什么。Hello， 大家好。今天本打算先把这个门拆掉，结果这螺丝钉当时不知道是怎么打进去的，看来只能先砸墙了。为了采光和视线好，我准备只留30公分高的墙体，毕竟园林景观是我对小院最高的期盼。为什么不直接落地呢？一是考虑屋前地面可能会做铺装，二呢，下雨天的话会见水，清理会很麻烦。Hello， 大家好。把农村民房改成宋风庭院第5期。今天我要把西屋的窗台也砸掉，刚干到一半，手机就没电了。这边是昨天没拆完的灶台，今天也都一起清理掉了。给大家看一下我这几天的劳动成果。室内空间一下子明亮了很多。Hello， 大家好。把农村老房改造成宋风庭院第6期。本想把窗台封一下，明天就可以量尺钉窗户了。没想到和泥巴这件事也太难了吧，我这活干的实在是没眼看。下午把我老爸请来了，一张破木板做的模具，看这活干的还不错吧。大家给出主意，这窗户框做什么颜色好看呢？庭院改造第7期，你们那边的墙会出现这样的现象吗？今天把窗户的尺寸量了，等窗户安装完就可以刮墙了。在这之前要把墙面基础做好。问了很多朋友，都说这种反剪现象很难处理，最终我选择了刷酸。先把墙面反剪的地方铲掉，墙皮空鼓的地方也要打磨掉，然后要反复多刷几遍。有朋友说我改造更新的太慢，
我想说，我想尝试亲力亲为。很多地方都在边学边做。改造房子最重要的是为了后期更好的使用感受，所以所有细节处理上不愿将就。北方降温速度有点快，这让我有了紧迫感。我希望能够在入冬之前把房子的硬装做好，等到天冷的时候就可以慢慢的布置室内了。下午想把中西两厅之间的墙砸掉，做一个圆拱门，让两边更加的通透，也使方正的空间多一份柔和的视觉效果。砸墙的过程中，一块砖块砸中了下边的水龙头，我才发现一个很严重的隐患，我家水管没有总阀门，赶紧打电话关了整个村子的水。这个隐患一定要尽早解决。砸完墙又遇到了一个问题，这个断面朝下要怎么能封上口呢？大家给出主意。Hello， 大家好，把老房子改造成送风庭院第8期。今天请了电工过来改水电管道。原来老的线路把所有的开关插座都放在了同一高度，没有考虑到适用性，比如扫地机器人、阳台踏、书桌下方插座这样的低位插座要做到300的高度，空调挂机、电动窗帘盒这样的高位插座是要做到合适的高度。其他家具的布局尽量预留好尺寸，这样可以隐藏起来。因为我把原来中厅的灶台拆掉了，准备在院子里重新建造厨房和卫生间，所以中厅作为主客厅，插座预留也是不够的。重新画了线，请电工师傅重新开槽布线。今天又是吃土的一天。Hello， 大家好，把老房子改造成送风庭院第9期。加班加点用了2天的时间，把隔断墙的骨架打好了。前2天大家的评论我都有看到，大家比较关心我的施工问题。其实大家都不要担心，只是为了视频里用最短的时间体现出完整的施工过程，很多镜头都剪掉了。安全牢固一直是我放在首要的，因为是自己家的房子，对整个装修效果期望也比较高，所以我选材料都做了详细的研究，尽量都用同品类里比较好的材料。我家只有1层，所以施工上承重的问题也没有问题。有朋友说希望我把施工规划讲一下，其实没有图纸，也没有详细的规划。我希望亲手打造一个庭院，有自己喜欢的风格，有一步一景的园林景观，有菜园、花园，有鱼池，有猫有鸟，和朋友一起白天品茶，晚间小酌。大家有什么好的建议，欢迎大家评论区留言。把农村房改造成送风庭院第10期，等了2天的工具终于到了，这2天都在各种备材料，因为没有经验，工具不全，所以耽误了进程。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今天石膏板上墙，白天一整天就干了这一段墙的单面。晚上我爸帮我加了个班，有了白天的经验，晚上干起活来顺手多了。怕打扰邻居休息，今天就先干到这里了，感谢大家的关注。今天一大早就去找专业师傅求学去了。上一期视频遭到了很多网友的指正，大家指出了很多问题。今天上午我听了大家的建议，补救了一遍。我来交作业了。之前因为经验不足，把龙骨间距搞错了，
第二天上石膏板才发现问题。其实当时买材料的时候，卖家有问我配料用40公分还是60公分，我想家里用，我定的40公分。回到家安装量尺寸，看就差1点，当时只想着间距差1点不会影响牢固，我还是想简单了。网友们给了很多补救建议，最后我决定错开缝，在外面又包了一层。你们看这样应该没有问题了吧？为了安全起见，我买了80公分的接缝绷带，把接缝处贴上，然后再关腻子。装修师傅说这样应该就没有问题了。剩下的2段墙还没有做完，我在接缝处的背面用石膏板条刷了乳胶，用马钉也把它给固定上了。这回应该没有问题了吧？之前没有接触过装修行业，准备边学边做，还请大家多多指教。把闲置老房改造成送风庭院第12期，没想到前2期的视频里有近35万的网友看到了我的视频，收到了1300多位网友的评论，有指出问题的，有支招补救的，有人说干得不专业，也有说干得太慢了。感谢大家的指教，我确实不是专业的，在大家的建议下也做了补救和改正，把这套闲置的院子打造成自己理想的庭院，想法已经很久了。由于疫情的关系，今年很多工作都做了调整，我也是把工作安排好，自己着手改造，自己动手，除了省钱，也享受动手的快乐和做完一项时的。还记得这个被我砸完扩大的门口吗？我做了圆拱门，圆形元素可以使空间更加圆融、柔和。就这3面墙加这个门口，用了我5天的时间。不过看着这效果，虽然不完美，却也蛮有成就感的。我的观念里，想做的事情就着手去做，想象永远不能解决问题。过程中遇到所有的问题都有解决答案。看我如何把闲置老院改造成送风庭院，关注我吧，感谢大家的支持。把闲置老房改造成送风庭院第13期，还记得前几期视频里墙面反剪的现象吗？刷了3遍草酸，但很多网友说不长久。今天把北面的房间和客厅北墙用防水石膏板包了一下，这样再也不用担心墙面反剪了，冬天还能适当的保暖。有很多网友说也想改造老家的房子，问我要准备什么。经过半个多月的改造经历，我个人觉得首要准备的3要素：决心、耐心和时间。再然后要多看一些案例，因为眼光会随着你见得多了有所改变，剩下的在每进行一步时都可以解决。我在改造房子之前也没有做过这些，工作和生活相对安逸。自从回老家搞这套房子开始，感觉体能、饮食、睡眠和精神状态都得到了很好的改善，收获了很多装修专业的朋友的指点和网友们的鼓励。我对后面的改造
把闲置老房改造成送风庭院第14期。今天定制的窗户终于到了，装修师傅说要先安装完窗户才能挂腻子，不然会干燥得太快，怕干裂。大家知道这个是什么吗？有点像血压仪，有没有？我刚看到的时候感觉很新奇，其实是用来找屏用的。窗户的颜色我选了外灰内白，有网友建议用木纹。在定制的时候沟通了解到，木纹色会比其他颜色褪色更快一些。想象了一下，还是放弃了。灰白色也比较好搭。西厅的大块玻璃是我最喜欢的，我准备做一个阳台榻，秋冬可以晒阳休息。等明年园林景观做好了，也可以喝茶赏景。大家觉得我这窗户做的怎么样？室内的采光可是比原来好了太多了。其实我们都说不出来。把闲置院子改造成送风庭院第15期，用了2天的时间，把石膏板的缝隙填完了。我的方法是先用快粘粉填缝，再封网格带，然后再刮一遍快粘粉。大家觉得这样做可以吗？这个环节最难的是和快粘粉，凝固的太快了，前边和了好几遍，都没来得及用就凝固了。只能重新来，差点就放弃了。后面找到了窍门，要和得像酸奶一样浓稠，等它晾一会儿再用。今天我爸妈和老姨把我小侄女都带来帮忙了，就这样在全家的劳动下，把墙面基础终于做完了。明天就可以挂腻子了。回复一下昨天大家的评论，石膏板直接上墙到底能不能牢固？我问了不止一位装修师傅，综合我的需求和现有条件，这种方法是最适合的。我们北方干燥，我家之所以有反碱现象，听我爸说去年冬天水管跑水了，看到的时候结了一地的冰。10几年没有住过人的房子，还是很干爽的。有朋友建议用墙板，我个人不太喜欢这些材质。宋代的风格不同于前朝的富丽堂皇、雍容华贵，相对朴素淡雅，又简洁有序。整体色调上，我选用朴素、文雅、幽静的色调搭配，在前后院配以园林景观。当然，我没有经验，也并非专业。具体打造成的效果只能忠于自己的喜好。感谢大家的观看，把老家闲置院子改造成送风庭院第16期。这2天把墙面、屋顶都清理了一遍。我不准备吊顶，直接披挂腻子，所以要把屋顶的杂物清理干净。然后墙面、屋顶都刷了墙固，把水泥面刷完了，查了视频才知道石膏板也要刷。这点活没想到就用了我们2天的时间。最难搞的是北面房间，因为包了石膏板，缝隙比较多，阴阳角都用了阴阳角条处理，这些小细节就费了一大半的时间。有网友说我更新的慢，出效果也慢，是因为前期做墙面基础要一起做出来，不能像其他博主一样单个房间改造。目前主屋大小有6个房间，因为没有经验，干得也慢一点。在这里感谢大家的观看。
把闲置院子改造成送风庭院第17期。今天刮腻子，我妈让我没经验，先拿小屋练个手。邻居叔叔大爷们都说这种活自己做不来，我想试试，实在不行再请人。事实证明，虽然做得不够精致，但感觉没有预期的那么难。反正要刮2遍，还要打磨，应该没有问题。动手的能力来源于从小爸妈的培养和鼓励，遇到不确定能不能行的事情，很少说我不行，更愿意说我试试，不行再请人也不丢人。现在只希望明天我的胳膊还能抬起来。大家觉得我这活干得还可以吗？把闲置老房改造成送风庭院第18期。今天继续刮腻子，一天刮了2个房间的屋顶。这个脚手架应该是给我这个身高准备的吧，男士站起来估计都抬不了头。一边刮一边想，这活女生应该都会干，跟烘焙有点像，腻子要打发的跟奶油一样，提起来能成型。刮腻子就像做蛋糕，只是不知道是我活得太稠了，还是用力不对，勉强坚持着把1桶刮完了。手腕已经痛到要举起来才能缓解了，希望明天能够好一些。把农村闲置院子改造成送风庭院第19期。由于前2天刮腻子，手腕有点吃力，有点疼，休息了几天。你们想我了吗？有看到网友的催更，被期待的感觉真的很暖心。印象最深的是一位小美女的私信，本打算昨晚更新进度，中午都没有休息。下午老妈来喊我说找到了我一直找的老木料了，又耽误了半天，怕你们说干得太慢了就没有更新。晚上打开手机一看，她竟然等我到9点多，这真的让我既感动又内疚。
自我改造这套院子以来，收到了很多网友的关注和鼓励，你们的鼓励是我做到现在最大的动力。各位装修专业的朋友，视频最后的瓷砖墙有没有办法刮腻子呀？复杂墙砖的基础上想把墙面换掉，请各位朋友评论区指教一下。再次感谢屏幕前的你。把农村闲置院子改造成送风庭院第20期，大家久等了，用了近半个月的时间，终于把主房的墙面腻子刮完了一遍。由于手腕不吃力，基本上是刮2天休2天的状态。空下来的时间就到处看材料，做计划。评论区大家的鼓励我都有看到了。实际上我也没有想到自己可以做完这些，本来也想请工人师傅来做，但问了报价，工费比料贵了好多，想着后面用钱的地方还很多，自己就想先试试看，就这么一点一点的坚持了下来。虽然做得不够好，但没关系，后面还要打磨、刷乳胶漆，应该没有问题。上一期视频里请教网友瓷砖墙改造的问题，大家评论区给出了很多方案，加上之前打隔断包墙买的石膏板省了很多，所以决定试一试，先把北面小房间的瓷砖墙先包一下。之前这个房间打算用作浴室的，现在的规划是准备明年开春在南院重建浴室和厨房，把这间房间改成小卧室。我采用的方案是把瓷砖墙面清理干净，用结构胶把石膏板粘合，钢钉固定。为了确定牢固性，之前地面上粘合金刚龙骨时有块胶没有及时清理，今天试了一下，真的铲不掉。装修专业的朋友们，有用过这种方法的，评论区告知我一下，谢谢各位。今天请了电工师傅来安装开关和插座，要在刮第2遍腻子前都要换好，而我要开始刮第2遍腻子了。这2天包了小屋的瓷砖墙，看了网友们的建议，选择了用结构胶粘合石膏板，钢钉固定。从装修这套房子开始，收到了很多专业的网友们的指导，真的帮了我很多忙，感谢大家。最近看到有网友说我总在刮腻子，看得都有点腻了。亲爱的们，我是跟你们一样呀，干的也很腻了，没办法呀。有朋友们可能看出来了，我这房子层高有点高，所以面积也多一些，主要是自己一个人干，有时候我爸在家也会过来帮忙。饭要一点一点的吃，活儿要一点一点的干，所以大家不要再催我啦。今天遇到了个小问题，解决不了，网友们有很多都是专业的，能不能帮我看一下，为什么刮第1遍腻子的时候没有气泡，第2遍全是这样密密麻麻的小泡泡呢？石膏板部分没有，就水泥墙面上有，墙固也刷过了，怎么压都压不下去，烧干一点再一刮就是这样的小眼儿，真的很头疼。虽然后面要打磨，但是怕刷乳胶漆的时候又起泡，那就麻烦了。各位朋友，评论区里给出建议呀，
我请的这位电工叔叔性格可好了，整天都乐乐呵呵的，干活也特别认真。这个开孔是网友们吐槽最多的，我已经想好办法补救了。下一期视频里交作业，你们那边的厨房也有这样的同款瓷砖吗？把农村闲置院子改造成送风庭院第22期。双11网购的瓷砖专业界面剂终于到了，按照视频介绍调和均匀，就成了这种液体。把瓷砖擦拭干净，就可以滚涂了。我涂了2遍，等干透了就可以披挂腻子了。刚一上墙，这脏兮兮的颜色和光洁的白瓷砖形成了很冲击的视觉效果。听我妈说，10几年前很流行这样把厨房贴满瓷砖，便于打扫卫生。2面瓷砖中间还做了2组这样的花。一边刷，不自觉地想起了那首曲子。就想赶紧干了拼腻子，省得我妈看见念叨我。之前那个小屋的瓷砖墙被我包上了，就遭到了网友的吐槽。没办法，这房子已经10几年了，那时候的审美就是这个样子的。厨房和餐厅被我规划到南院另建，这个位置我想做一个大一点的客厅，虽然可惜，但实在是不大。给大家看一下，这是一遍腻子的效果，我觉得还挺满意的。左边的位置原来是灶台，我准备后面在这里打个壁炉。大家有什么好的建议，可以评论区交流一下。把闲置院子改造成送风庭院第23期。之前做衣帽间隔断墙用的欧松板剩了2张，因为怕弯掉，一直放在地面上平放。每次干活换房间的时候都要折腾它，很占地方。思来想去，给它找到了好的去处。刚好西厅想做个阳台榻，算了一下尺寸，直接自己来砌一个吧。中厅原本想做个木地台，刚好剩下的板子尺寸合适，拼接一下也砌一个吧。因为房子是南北通的门，直吹的风很硬的，会令人不舒服，所以我在这个地方做了个影壁，这样可以让进来的风形成缓冲，也可以放心的休息。最近感觉力气长了不少，学会了很多新的技能。搬砖、和水泥这样的活也可以自己做了。大家感觉我这活做得怎么样？我自己还是挺满意的。我们这边这2天降温，实在是太冷了。大家还记得这个被我用石膏板包起来的小房间吗？之前的瓷砖墙已经包了石膏板，刮完腻子了。在上乳胶漆之前要把炕给搭上，这样就避免后面弄脏了墙面。最近更新有点慢，其实每天都在加班赶进度，因为很快有些活就干不了了。我们这边农村做了煤改气，所以这边没有烧炕的地方。后面我准备做个水暖炕。这个房间我做了台阶的样子，买了稻草漆，想装饰出比较朴素的样子。这段时间每天都干到很晚，泥工、瓦工、木工都是我。因为没有经验，所以动作也比较慢，回到家累的就已经没有力气了。之前刮了1遍腻子的墙面，
这几天也抓时间把第2遍也基本刮完了。现在就希望天气给力，赶紧把这些用水泥腻子的地方做完，太冷就怕是做不了了。把农村闲置院子改造成送风庭院第25期。今天是搬砖的一天，我老爸今天在家，帮我把另一个小房间的炕也给砌上了。老爷子干活还是比较快的呀，1天的时间就全部完工了。今天解答一下评论区的问题吧。有网友问，庭院改造为什么都在做房子装修呀？那是因为我是从今年入秋才开始改造这套院子的，园林植物那时候就已经不适合种植了。本打算把厨房、餐厅、卫生间和地窖一起盖在前院，但今年雨水特别足，水位一直下不去，地窖、地基就做不了，所以只好先改主房子。计划赶在上冻之前把基础做完，明年开春就可以规划院子了。然后就是有北方的粉丝问我采暖问题，我这里主要是靠电采暖。我改了落地的断桥铝门窗，密封性好，白天只要有阳光就很暖和。晚上的话，每个房间都准备了水暖炕和空调。中间厅我计划打个壁炉，明年再把外墙做下保温，这样基本就可以了。因为房子之前就有地砖，地暖是做不了了。北方的朋友们，煤改气以后，大家还有什么更好的采暖建议吗？评论区指教一下。把农村闲置院子改造成送风庭院第26期。前2天砌了2个小榻，我想在踢脚线的位置做2条感应灯带，这样傍晚出来进去的就不用开灯了。因为没有吊顶，顶上就没有其他氛围灯了，但是灯光确实可以很好的烘托氛围。我也是想了很多办法，买了一些充电款的灯带和免线的猫眼灯。今天跟我爸分工合作，一人一个，把2个小榻墙面给抹上了水泥，抠了灯槽。这2个月下来，就这样把老家这套闲置的院子一点一点的改造，一步一步的接近了理想中的样子。这2天把2个小榻给安装上了，之前剩下的2张木板刚刚好，
切割了一下，做了2个榻的顶板，安上了灯槽和灯带。西厅的灯带长度不够，中厅的灯带长度又有点过长。网上买了电焊笔，从另一根灯带上边剪下来一段，焊接上了，还不错。给你们看一下通电后的效果。另一个也同样操作，因为没有预留电源，买的充电款，后面就等腻子干了，再上2遍稻草漆，铺上垫子，2个小榻就这样完工了，又省了2张沙发的钱。用了5天的时间，拆了2次，终于把壁炉给砌上了。这个壁炉主要的功能是连接主卧的大炕。北方的农村怎么能没有火炕呢？我的老家老房子结构，中间是堂屋，用来做厨房，一边一个大的柴火灶，灶墙的另一边连着炕。等天气渐冷，1日3餐都用柴火做饭，这样炕也可以烧得暖和和的。住在城里的朋友们应该最怀念的就是柴火饭和睡一下热乎乎的火炕吧，那种感觉很是养人。但是新的房间布局，我把厨房规划到了前院，这样客厅就成了完全的休息区，没有了油烟和灰尘，宽敞明亮又好打扫。好不容易砌起来的框架，却越看越觉得太大了，显得很笨重，只能拆了重砌。因为等水泥干透了再拆就拆不了了，拆了2遍才做到了合适的比例。这个结构我做了上下错层的设计，反正是要生火的，也别浪费了资源。上边我做了个烤炉的部分，烤点果干，热点食物，暖和和的烤着火，不要太美哉了。左边是放木柴的地方，上边可以放一点摆件。就这样反复拆了2遍，耐心都要耗尽了，终于把框架给做出来了。剩下的需要等水泥干透了，再上一层稻草漆，这样效果就出来了。这几天把墙面打磨完了，我这套房子层高比较高，刮腻子的面积就有450平左右，用了33包腻子粉刮了2遍。这些天进度比较慢，由于气温低，新砌的水泥和砖干不透，进度就一直被压着。这2天打磨完墙面，要先把炕板给上上，才能刷乳胶漆，这样避免墙面磕碰。前几天从村子里找了一些木料，刚好我的炕板又着落了，好期待墙面烧完之后的效果。
粉丝朋友们常问的水暖炕它来了。因为北屋2个房间不能烧火炕，所以我用了木料做炕板，上面再盘上水暖板子。我网购了材料，尝试自己做。这些木料处理起来着实费力，新买的工具还不太会用，要处理的板子太多了，没有个工作台腰可受不了。刚好有个老木门，收拾一下，做个简易的操作台用。这些是一些松木板，硬度高，韧性强，做炕板再合适不过了。2个房间的板子还没有抱完，我的电报机就出了状况，应该是换刀片没有对好，尝试了拆卸还是不行，只能返厂了。剩下的几片木料只能用手推了。快递小哥今天特别给力，到了晚上板子刚铺好就把我的材料给送来了，那就铺上板子给你们看一下效果。如果电报机今天不出状况的话，2个房间的水暖应该都可以盘完。没办法，明天再加1天的工吧。明天给大家看一下盘好后的成品效果。感谢您的关注。